11月20日早上7点21分，2022年世界杯开创者铁鹰4冠歌王大奖赛第3关比赛于河南封丘开龙。此次比赛共私放2951羽赛鸽，在河南至河北境内，以2到3级南风为主，石家庄到北京段风向转为3级东北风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今日沿途能见度并不理想，我们将对本场比赛进行现场直播。